那最近可能大家都被这个伊丽莎白二世去世的这个消息刷屏了，那包括澳洲总理呢现在也是去了英国，然后去拜见这个新加冕的国王查尔斯三世。同时呢在9月22号的这一天啊，那澳洲呢因为伊丽莎白女皇的去世居然多了一个临时的公共假日。但是我们今天想要探讨的不是关于伊丽莎白二世去世的这个事情，而是关于她去世以后这个巨额财产的这个去向的事情。那当然因为她现在去世了哈，那么这个伊丽莎白二世女王的这个财产呢现在是由她的儿子，也就是现在的英国的国王查尔斯三世他来继承的。那么当他现在继承了巨额的这个财富以后呢，他居然一分钱的税都没有交。那么今天这个内容对你来讲很重要，尤其是如果你的家族是有很多的这个资产，那么你也希望从这个资产的传承上啊做一些文章，将来呢尽可能的把更多的财富留在家族里面，而不用去交太多的不必要的税务的话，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对你来讲太有用了。你好，我是罗帅，带你用买家视角看澳洲地产和财富投资。那英国现在的国王查尔斯三世呢，刚刚是从他的手里继承了5亿美金的个人财产，那同时呢他也现在成为了他300多亿的家族财富的这个首要的一个受益人。那么现在他继承了这么多的财产呢，但是他却一分钱的个人所得税都没有交，并且也没有交遗产税。那其中伊丽莎白二世女王继承给查尔斯国王三世的这个个人财富啊，差不多是5亿美金左右。那这个大约5亿美金左右的财富呢，其实是伊丽莎白女皇在过去70年里面积累的。那当然这个5亿的数字其实来讲啊，对于普通来讲已经是一个天文数字了，但是对于巴菲特来讲的话呢，这个数字根本算不了什么。当然毕竟女王在位哈，她不是一个商人，所以呢她赚钱没有巴菲特多，这个也是可以原谅的。当然查尔斯三世在继承这个财富的时候呢，他也用了一个皇室才有的特权啊，就是他不需要交任何的税。一般来讲啊，在英国的这个继承税啊，就是这个遗产税大概是40%左右。也就是说如果这5亿美金的这个财富正常的继承的话呢，可能有大概2亿多是被需要纳税的。所以在西方有一句话叫做只有死亡和税收是无法避免的。那当然皇室在这一方面还是有特权啊，他们的税收是可以避免的，虽然死亡也避免不了。但是啊，今天我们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他们因为用了这样的一个特殊的结构，导致了他们300多亿的整个家族的财富呢，在更换受益人的时候呢，却没有任何的影响，也没有产生任何的税务的问题。那这个东西呢，其实就是家族信托。其实英国皇室大部分的这个财富呢，都是在一个叫做 The Royal Estate 的一个地方。那么这个呢 ，The Royal Estate， 如果我们用中文来讲的话呢，应该就是皇家财产局。但是啊，这个皇家财产局它实际上呢其实就是一个家族信托，只不过这个家族信托比较特殊啊，它是皇家的一个专门的家族信托。我相信这个信托它已经在历史上很多年了，所以我们今天讨论的其实就是家族信托在富人中如何运用的，为什么所有的有钱人几乎人手都会有至少一个家庭信托。当你了解了这个以后，你就知道为什么那么多的有钱人他们交的税居然比我们普通人还要少。你要知道在皇家财产局里面的这个家庭信托，他们一共管理着有300多亿的这个财产，那这里面包括了像白金汉宫等等的这一系列的历史，还有皇家建筑。那当然这些的建筑哈，目前的估价来讲，像白金汉宫的话呢是给了他5亿左右的估值，但是我相信啊，5亿是根本买不到这种建筑的。所以这个300多亿的这个资产哈，其实一定程度来讲是一个稍微有一点点低估了的这么一个情况。不过更重要的是呢，就是因为有了这样一个皇家信托的存在，其实如果说皇家的人也需要按照普通老百姓的一个税率来缴税的话哈，那么对于他们来讲哈，这里面即使是有再多的受益人的变更，对于整个家族来讲的话呢，其实不会因为这样的一个变更导致有大量的遗产税或者其他的这个税务的产生。那这个就跟我们个人老百姓所接触到的事情是不一样的。虽然在澳洲来讲呢，我们是没有这个遗产税的，像美国呀、欧洲啊很多其他地方的话，如果说这个家长去世了，然后孩子继承这个财富的话呢，当你继承财富的时候呢，其实这里是有大量的遗产税你需要去缴纳的。所以呢当孩子们继承到了上一辈所留下来的财产的时候呢，他们有时候是不得不把这些财产去变卖掉的，因为他们根本无法负担这么厚重的税。比如说如果你在英国的话，现在有一个人他的父母呢因为去世了，留给了他一个价值1000万的房产，那么这个1000万的房产呢就有可能会被政府征收大约400万左右的税务。
但是对于这个人刚刚拿到这个1000万财产的人来讲的话呢，他可能并没有400万的现金去缴纳这样的一个遗产税，因此呢，他不得不把这个房产变卖掉，然后呢，才有钱去支付这样的一个遗产税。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普通人其实是很难积累财富的，但是有钱人的财富呢，却可以通过一些特殊的结构非常好的去积累。那还有比如说在澳洲啊，虽然说是没有遗产税的，但是呢也会涉及到这个名字过户等等的印花税，所以很多情况下当子女在分遗产的时候呢，都是会选择把房产变卖掉，然后呢去缴纳各种税费。但是当你用了信托这种结构的时候呢，发现哇，整个游戏规则全部变掉了。那信托是怎么来的呢？那其实这个历史啊我也不记得了啊，但是你可以在谷歌上很容易看到啊，我今天这里就不赘述了。那么作为一个理工直男呢，我还是希望跟大家去分享一下，我们作为普通人的话呢，怎么去了解这个信托，以及它怎么去用。那么在我之前呢，其实是有一期视频讲到了，当你去买一个房产的时候，你应该用什么样的一个结构去买。在那里面呢，我其实就已经大概的介绍了一下这个信托的用法。那么如果你是第一次听说过信托的话呢，这样你可能会有一个大概的了解。那信托其实和公司不一样啊，但是呢，它也是一个类似于单独的一个结构，但它不是一个实体结构。那不像公司啊，它是一个法人结构。那么公司呢，它和自然人呢是相对来讲，它都是可以以一个人格来存在的。但是信托呢，它是一个虚拟的结构。但是这个虚拟的结构呢，是可以有一个所谓的受托人，我们可以把它理解为管家，然后来帮你去持有这样的一个虚拟结构里面的财富。那我在这里画一个图，你可能比较简单的容易的去理解这样一个东西啊。比如说这里是一个信托结构，那么呢它首先会有一个受托人叫 trustee， 然后呢它这里有受益人叫做 beneficiary。那当然了，信托里面其实是还有一些其他的职位的，但是在这里呢我就不去赘述了，因为那些东西呢对我们简单的理解信托呢其实并没有太多的帮助。所以我们这里需要理解的呢是两个概念哈，一个是这个受益人，一个呢是受托人。那么对于信托来讲呢，它可能是一个这样的虚拟结构，让我们去持有的家庭的一些财富，比如说皇家的这个信托，这个皇家财产局，那么它里面的所有的资产呢就是由这个受托人他的名下来持有的。那当然这个受托人呢，他既可以是一个个人，也可以是一个法人，一个有限责任公司的形式来持有的。所以在这个皇家财产局的这个概念下呢，其实皇家财产局它里面是有专门的人帮他打理的，那专门的这些机构呢可能就是他的这个受托人。而伊丽莎白二世也好，查尔斯王子也好，还有其他的一些王储等等的，像威廉姆王子啊等等，他们呢其实就是这里面的受益人。所以说像白金汉宫还有等等的一些其他的这个他们的城堡啊、皇宫啊等等一些庄园啊，这些资产啊可能其实都不是装在伊丽莎白女皇二世的个人名下的，而是在他们整个家族信托，也就是这个皇家财产局的名下的。所以当伊丽莎白二世在这个时候去世的时候啊，那么对于整个家族信托来讲并没有任何的影响，只是说我这个受益人的这个地方变化了哈，只是说伊丽莎白二世呢他没有办法去继续的享受这样的一个福利了，但是现在是由查尔斯王储还有其他的一些王储来按照一定的比例来获得他们在这个信托里面可以获得的收益。虽然说女皇现在过世了，但是呢因为整个的这个结构并没有发生根本性的改变，只是说受益人变了，所以你们这里面不涉及到继承，因此呢也就没有了所谓的遗产税，同时呢这里也不会涉及到过户，因为所谓的资产它的名字并没有出现任何的更换，因此呢也没有所谓的印花税。这也就是为什么有钱人交的税比我们普通老百姓要少很多的一个根本原因。所以啊这个家族信托啊，不管是在哪个国家，你会发现啊富人基本上都是人人在用的。那另外一个呢信托的好处呢，就是关于这个财产的保护啊，经常我有时候呢也会收到一些小伙伴的提问，比如说啊如果说我将来要是结婚了，我的财产怎么不会被对方分一半走呢？其实这里面的解决方案有很多啊，那其中信托呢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解决方案。还有另外的呢，就是一些说啊、哦、我的这个孩子他将来要结婚了，我这个房子呢是我给孩子买的，那么将来如果说他们的感情出现了问题，这个要分家的话，那我的钱怎么不会被我的儿媳妇或者我的女婿分走呢？那么这些问题呢可能都是可以通过信托来解决的。当然这个专业的问题呢你可以去咨询你的律师，如果你想要这个好的律师的话呢，你也可以来找我，我可以给你这个推荐好吗。那比如说啊，像这个传媒界的大亨莫道克，那他当时呢是跟这个邓文迪对吧，他们这个好上了。那这个邓文迪呢我也不知道是出于什么原因哈，但是后来呢这两个人又分开了。像我经常有时候收到的咨询呢，就是说啊，如果我说我离婚了，听说这个家产又被分一半，怎么办啊？但是你看看人家有钱人怎么操作的，邓文迪跟这个莫道克离婚以后呢，几乎没有分到什么东西，对吧？莫道克还是莫道克，他拥有的资产依然可以很多，依然富可敌国。那邓文迪呢，在离婚这个事情上呢，并没有分得所谓的特别多的财产。所以啊，这个家庭信托简直是所有有钱人的这个居家必备的一个
利器。当然啊，我们说了这么多关于家庭信托的好处，但是它也有没有它的缺点呢？那么其实它的税务上呢，也是有一些其他的缺点的。因为每个国家的税务局都不傻啊，它不可能留这么大的一个漏洞。虽然说对于有钱人来讲啊，这个信托的这个好处其实还是大于坏处的。那但是呢，它的这个维护的费用啊，以及各方面的这个操作啊，其实它还是相对来讲比较复杂，费用也是相对来讲比较高的，会比你用个人来去持有一些资产的话呢，这个费用各个方面是高很多的。那但是呢，它确实能给很多的有钱人呢带来一个额外的保护，尤其是当有些人自己在做生意的时候呢，他不希望因为生意导致了自己的整个家庭的财富受到损失，因此呢，他也可以通过信托把自己的生意还有自己的家庭财富分得非常的清楚。但是普通人呢，我们尽量还是不要去乱用这个信托。比如说我们去通过信托来买这个投资房的话，那么在很多州呢，你就没有这个免税的门槛，你用信托买房的话呢，你就立即是需要去交土地税的。但是你通过个人的名字来买的话呢，你就可以是免掉很多的这个土地税的这个征收的。那另外，如果你在信托里面，你的这个受益人里面有海外的人士，然后你通过这个信托去买房的话呢，那即使这个受托人是澳洲当地人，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你的这个信托呢，可能还是会被按照一个海外人士来对待的，因此呢，你可能会产生额外的这个附加的印花税，还有土地税等等一些的问题。所以在用信托去购买的时候呢，一定要提前咨询你的会计，去了解什么样的架构对你来讲最合适。那另外呢，其实就是对于受益人和受托人啊，这个权责其实是很不一样的。那这个呢，也是刚刚到澳洲的这个新移民，尤其是投资移民，在和一些合作伙伴去做生意的时候呢，千万一定要注意的。那我见过很多投资移民呢，是因为就是不了解这方面的一个东西，结果呢，最后被骗了特别多的钱哈。那其中这里面有个重点呢，就是受益人在这里面几乎是没有什么权利的，他只能是参与这个利润的这个分益，所以他叫受益人哈。但是呢，对于这个受托人来讲，他其实是有很大的权利的。那当然这里面呢，也是取决于这个信托的他的这个协议啊，他这个契约是怎么去写的。所以这里面这个受益人和这个公司的股东的这个感觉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千万不要把他们两个划等号。因为比如说在中国的话呢，这种结构其实几乎你是涉及不到的，所以很多投资移民呢会用这种公司的形式去套用到这个信托里面，但这个时候呢，可能就是你吃大亏的时候。然后我们现在再说到这个就是权责不对等的一个关系啊。那么像在这里面呢，这个受托人他其实是不会分享到任何的这个收益的，他呢只是单纯的参与这个信托的管理。那这个呢可以和受益人是同一个人，也可能是不同的人。那么像在家庭信托里面的话呢，一般来讲受托人会是一个单独的公司，所以有时候你可能会经常听到一些消息啊，某一些女明星嫁入豪门等等，但是最后可能过得不是很风光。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女明星虽然嫁入了豪门，但是呢他们可能只是成为了一个受益人，并没有实际的参与到整个家族的这个财富的这个控制之中，因此呢他自己并没有办法获得什么东西。那么如果他不能在豪门的这段时间去锻炼自己提高自己的话呢，那么他最终有可能当他的青春过去以后呢，他又得不到什么这个豪门的一些支持和收益了。所以这个其实对于投资移民或者说在做生意的时候也是一样啊。如果你是在一个信托的这个框架下面去做生意的话，其实首先呢这个限制会比较多。再另外一个呢，就是当你用这个框架去做生意的时候呢，一定要记住你不要仅仅只是一个受益人。那否则的话呢，有可能你是被人家坑了你都不知道，你觉得你自己可能拥有比如说 50% 或者 60% 多少的这样一个受益的比例，但是你这个仅仅只是一个受益的比例，也许这个受托人呢仅仅只是你的合作伙伴，因此呢当他在里面去控制这个信托的时候呢，你是没有任何的话语权的。你还有听说过哪些关于信托的故事呢？那欢迎大家也在留言区说说你所经历的事情，或者说你对信托的一些看法。如果你最近也是在买房的话呢，而且并且考虑更好的用一个架构去做一个资产传承的话呢，那么通过信托买房呢可能是你应该去考虑的一种方法。那我也帮很多的客户通过信托的形式，包括就是通过自营养老金这种特殊信托的形式买过很多的房产。所以如果你想在这种信托的结构下去买一个优质的地产，从这个长期来讲呢给将来是获得一个很大的财富的话呢，那欢迎来找我做一对一的咨询。那第一次看我视频的小伙伴呢，也千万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以后关于澳洲地产和财富投资的精彩话题了。另外呢，如果你现在正在购买房产，但是房产里面的很多坑你不知道该怎么避免的话呢，也千万不要忘记了我为你准备的这个澳洲地产的一个检查清单，这样的话呢让你在买房的时候呢少犯错。我是罗帅，带你用买家视角看澳洲地产和财富投资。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